天这位捧场大嘉宾，他就是我们的戚薇。大家猜猜看，我今天是来干嘛的？是过来美死我们的。那我先走了，我不想看到横尸街头。马云知道不？我发小啊，还是马云呢？那会儿对钱还感兴趣呢。我叫玉美男，我爸叫玉教胆，他说他爸也叫玉教胆。遇到是真儿子。你媳妇儿绝对是很好的人，换我你早就把我杀了是吧？亲爱的新人演员们，这是我们节目为大家准备的最后的大礼，哇！我非常开心能跟大家一起度过这个春天，然后也希望我们大家都能在夏天的时候迎来属于自己的绽放。第一季笑街暂告段落，让我们的快乐和热情永不打烊。闲鱼便宜，闲鱼集市更便宜。本节目由闲鱼独家冠名播出，自适应喜临门呼呼任性睡。本节目由喜临门呼呼联合赞助播出。本节目由长康100%纯粹、长康100%对味的长康纯芝麻油赞助播出。本节目由喜之郎果冻多点关心多点爱指定产品赞助播出。连接你的热爱。本节目由大麦演出联合出品。最后一期是不是要整点特殊环节留念？我请了一位朋友为大家拍毕业照。这就是我们的戚薇老师。今天是我们节目最后一期了，待会儿戚薇老师指导大家拍一组最美毕业照。哎呦！小鹿和周老板往里坐一下，然后我们小象外面坐，因为小象人很小，所以要坐在前面不显得。哦，对，这比例比较好。咱们试拍一张，来，3、2、1。这样有点像证件照。大家能不能有一点就是记忆点？如果你有一个很想要释放的心，你就开花开起来，让观众一下想办法让他们看见你。OK， 老师们准备，3、2、1。可以，没有一个人表情是不得劲儿的，可以。当我说要让观众能记住他们的时候，每个人都发挥出他100%的表现力，我能感觉到他们渴望被看见。我人生中第一次穿着西装，戚薇老师领着大牌的摄影师给我们拍照，美好。我人生中永远会铭记这一刻。有点动容，因为在某些时刻，我觉得自己就是最不重要的。但是在节目当中，我们很多时候其实是我们自己作为这个主角，好像在参与。挺好。我们都是不被选择的人，既然少杰给大家一个露脸的机会，那我就要把握住。可能我们现在在托底，但翻过山岗就会看见属于我们的风景。我们看到了演员们追梦的冲劲，也见证了他们的成长，但距离他们走上更大的舞台还差最后一步。如果整季时长的好评度能够超过70%，将解锁2026全年的大麦全国巡演。接下来呢，就是我们不好笑就录街头最后一站了。希望今天我们都有特别棒的表现，加油！今天所有的演员都会挨个把自己最棒的线下内容放在今天的节目里边。这个状态是对的。OK，Let's go！ 让我们有请最直率的主理人翟佳宁。谢谢大家，谢谢。有请最暖心的主理人小鹿。
接下来有请最靠谱的主理人周奇墨。有请最热闹的主理人，欢乐氛围的制造机大张伟。谢谢各位一的支持，感谢大家！欢迎各位来到我们的不好笑秀陆颂天堂。今天这位捧场大嘉宾，有600个成语来介绍他，他就是天生丽质、可盐可甜、聪明伶俐、多才多艺、气场全开，他就是我们的戚薇。Hello， 大家好，我是戚薇。哇，你们不要听大老师瞎说啊！这个大老师每次上来真的是都要把我夸成这样，让我内心是有点喜欢。那大家猜猜看，我今天是来干嘛的？是过来美死我们的。那我先走了，我不想看到横尸街头。不好笑就横尸街头。其实我今天来啊，是有个 KPI 的。我要到校街来当销冠。哦。我先问大家一个问题啊，有没有谈恋爱或者结婚超过2年以上的，请举手。你几年了？10年吧。哦，10年了，跟我一样。我们努力加油啊，努力加油。然后我想跟大家说一下，我接下来的这一段话，大家可能要仔细听，因为跟你们息息相关。作为一个销售，我卖什么呢？如果我卖美妆啦、卖衣服啦，很正常，是不是？今天我们卖点别的。不一样的。什么？今天我们卖真爱保险。假如现在你们就有一个为爱情投保的机会，只要你们能在2年后不分手，就能获得25倍加的资金回报。什么意思？假如投保520块，如果你2年后不分手，你会拿到多少钱？13140块。不要激动，这只是投保520块的结果。5200呢？52000呢？52万呢？敢想吗？我先来10万的。你只需要等2年就能爱情财富双丰收。假如有这样的虚拟产品，我请问在场的各位，买还是不买？买。不买。啊，有不买的，为什么不买？我怕保险公司卷着钱跑了。我觉得这个担心是大家都需要有的啊。跳出节目本身，真的要提醒大家，现在有很多这种项目啊、理财的什么之类的，请大家自己看清楚，然后回去让家长看清楚。期待梗是不是？没有。纯提醒，纯提醒。这里就是一句警示，好不好？就是一句警示，大家共勉啊。除了各位，我还想让在场的一些人也可以买一买我这个保险。小鹿，小鹿，我很爱小鹿的脱口秀，他的《我的中女时代》，我还问他，我说你也不喊我去看，结果我翻了一下微信，我确认了，你结婚喊我了，但是专场真的没喊我。下次要记得喊我哈。下次结婚还是？下次结婚肯定是要喊的嘛，对吧？这么大的事你显然是要招呼一声的。那所以你这一次结婚是
就是多久了呢？忘了，这么久吗？我算一下，我24年结的婚嘛，2年了。那有没有信心撑过下一个2年？有，没有还行啊。有。哦，但是啊，听说只是听说啊，听说小鹿会带着她的老公汤包去参加一个水果台的4字综艺。你们盼着点好吧。还有节目叫《三胎来了》。谁说的？我可能可以考虑一下。没有，不要造谣。我说未来，现在没有，现在是没有。不要激动啊。OK， 不管小鹿去上的是哪一个综艺，我认为啊，夫妻一起上综艺，买好保险更保险。因为我是觉得这个保险对你来说肯定是可以受益的。对，好，我买了，我买这个保险 ，all in。那至于小鹿会参加什么4字综艺，大家敬请期待。小爱宝宝，救命啊！我听节目组说了，你从来不跟美女说话，你什么意思？真的是听说，你不仅仅是不常跟美女说话，你跟女生接触的时候都很害羞。我认为啊，听姐一句劝，你把这个保险给买了，就开启你跟女生的这个第一次的互动。好，买。这个您是第一个跟我说话的美女。你有诚意的。周老板，哎，我先买吧，赶紧的，赶紧买。天花板，别，才子，行业标杆，热爱艺术，每个新作品都万众期待，婚姻美满，孩子又可爱，还有好几个呢。造谣呢啊？怎么？跟我没关系啊，这些事情。没结婚？没结婚，没孩子。没孩子？对。也没有好几个？也没有，更没有好几个呀。哦，周老，因为我说的是周董。但是啊，周老板跟周董之间真的有很多的共同点。我说前面是不是你们都觉得我说的就是周老板？所以，周老板，这保险你得买呀。必须得买，买了就能成周董。是。果然是专业的，上来就把我梗给刨了。再给您写一个吧，台长。以后周老板就是我们笑接周董，好不好？好，谢谢。谢谢您提，祝福你，周老板。大老师，耶！啊，哎，大家应该知道，大老师爱情模范。我说好多年了啊。跟自己的爱人既是伴侣又是搭档，甜甜蜜蜜，这个组合根本就不怕每天工作不着家，因为接啥活都等于居家办公嘛。所以大老师可谓是真正的经纪人是有难。但是也不用你买了，好不好？今天我送你啊！为什么？因为我小时候还抱过你呢。
我想起来了，在那之后，有很多人希望我可以再抱他，不是不抱，时候未到，已到。抱一抱那个抱一抱，都要收官了，咱们要给节目制造一个爆点。爆点好。太好玩了。好嘞，谢谢您，谢谢您，谢谢您啊！谢谢大老师。OK 啊，跟大家开个玩笑。其实真爱保险只是电影里面的一种假想，真爱不是遇见的，是养成的。但是遇见和养成都需要一些时间，但是爱自己是随时都可以开始的。那么爱自己的第一步，欢迎大家来电影院看我的新电影《为我的心动买单》。谢谢大家，我是戚薇。厉害！谢谢戚薇。戚薇来说了，为心动而买单。别人有没有为心动的事买单，我不知道。但是翟老师，你当这叫翟宝宝对了。翟老师最喜欢一个人去迪士尼。相信吗？翟佳宁最喜欢一个人去迪士尼，好难过。不，我是挺开心的，自己去。别哭，别哭。不是真的，老师，您不知道那个单人通道排是多快呢？真快，那单人通道就相当于买优速通了都已经。那个花车出来了之后，你也会这样的，哇 ，Elsa， 不行不行，他看美女他远，从特别远的地儿了才能看见。那么，亲爱的各位朋友们，现在也到了各位拿起你们这个观看卡的时候啦。所有演出结束后，根据您自个儿的感受进行打分。在单场评分4星以上，比例达到70%以上的，我们就能解锁优酷平台提供的各种奖励。相反，没有达到70%，就要准备露宿街头。10场演出之后，4星以上达到70%，就能够解锁2026全年的大麦全国巡演。哇！哦，是真的会去全国演？对呀，所以仰上各位，谢谢大家。是的，在我们这个新人演出之前呢，有我们本季最后一期，当然是由我们的天花板周奇墨再来开场舞台。周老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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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周老板。哎，大家好，我是周奇墨。今天呢，来给大家聊一聊现在的所谓的智能电器哈。现在的电器确实越来越智能，但我感觉也越来越复杂。比如他们好多呢都用那种触控屏，触控屏往往是什么呢？就是你那个键按一下呀是一个功能，然后长按几秒钟又是一个功能，然后这个键跟另一个键同时按又是一个功能。我有一次买一个电饭锅，然后他告诉我3个键同时按是一个功能。当时我想，哇，你这电饭锅怎么还带和弦呀？啊，你这唱的什么？米嗦啦啊？米嗦啦。所以我特别怀念以前那种老电器，都是实体按键，逻辑非常简单，一个键就那一个功能，你按多少秒都是那个功能。这个键跟另一个键同时按，它就坏了。逻辑非常简单，维修的方法也很简单，就是拍。收音机没声了，拍；电视没图像，拍；洗衣机不转，拍。为什么？因为以前那个年代啊，中国人手里没有多少钱，所以那些电器在我们手里使用的寿命哈，远远超出它正常的寿命，所以那些电器也累，他们也需要鞭策。我记得我小时候家里那个洗衣机啊，每次它自己真正转起来之前，都要先歇2气儿，你就听那个动静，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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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咚，拍一拍，咚咚咚咚咚咚咚。
感觉他在喊痛啊，痛，别拍，我干活还不行。所以你看，为什么那个年代的人到老了以后，现在出去遛弯，在公园里都是一边走一边拍自己。因为他在尝试修复自己，而且可能一边拍一边心里想，休闲娱乐来一个，温馨节庆来一个，开心时间来一个，全家团聚来一个，喜事郎果冻，多点关心，多点爱。来吧，真顺呐，好柔顺，真顺啊！爷爷奶奶可高兴了。特别怀念以前的电器啊！我觉得以前的电器特别有人情味儿，因为有的时候你确实一个人你用不了，你得两个人配合。比如以前那种带天线的老电视，往往是一个人在屋里盯着屏幕指挥，另外一个人在外面挑天线，然后里面这个人冲外面喊：“你再往右边点儿，你再往右。”你过了，你往回来点你别动，你松手就不行了。你在外面坚持一会儿啊，大结局了，等你进来我跟你讲。太有生活，很有人情味啊，大家都要交流呀。但现在的电视呢，很智能，但是也很冷冰冰，一个人就可以看，但它需要2个遥控器。你2个遥控器在手，但你控制不了视频网站的广告。我觉得视频前的广告有点像什么？有点像给你看一样好东西之前啊，用手蒙住你的眼睛啊，说给你看样好东西啊，3、2、1，哒哒，这个节奏是 OK 的。但现在的广告有点像什么？有点像啊，给你看样好东西啊，120、119、118。什么好东西都顶不过120秒的期待，你的阈值会被拉得非常的高呀。你想一下，如果一个人蒙住你的眼睛3秒钟，说有个人要见你，你中间可能会想谁呀？老同学、前任。但如果一个人蒙住你的眼睛120秒，说有个人要见你，前面你还好，到后面你会想，最好是戚薇。最好是戚薇，还有她老公李承铉，还有50个乘风破浪的姐姐，再加100个披荆斩棘的哥哥，期待得高到这个地步。要干嘛呢？到了梁山了，对。现在还有很多过去没有的健身器材，比如划船机，我用过几次，太无聊了。我发现划船机，它这个名字就很有误导性，会让你联想到湖水、蓝天、白云，买回家以后在那儿模拟划船，但没有，你真正买回家，你是面对着4面大白墙，在那儿模拟拔河。就这么拉就拔河。这个机器本来应该叫拔河机，但它这么叫它卖不出去，所以它叫划船机，而且都不是一般的拔河，是在跟一个小孩拔河。就你每赢一次还要让他一次啊，就是我赢了，你赢了，我要赢了，你要赢了。我用了2次以后，除了胳膊酸，别的地方我感觉都没有锻炼到啊，我觉得不对劲儿，然后上网一查，划船机看似胳膊发力，其实是先用腿发力，然后蹬把那个杆拉过来。我就想，怎么健身动作中到处都充满了这种看似胳膊发力，其实别的地方发力啊？你去健身房，你做一个高位下拉，看似胳膊发力，其实是背部发力啊。你做一个平板支撑，看似胳膊发力，其实核心发力。就连拳击啊，出一拳，你看似胳膊发力，其实是脚蹬地由腰传导发力。我就想，胳膊呀胳膊。你要是不发力，你能不能别动弹啊？怎么总显着你了？我就感觉胳膊呀特别像一些公司的中层领导，
哎，这策略是大脑制定的，执行呢是什么核心和大腿干的，但最后是他来到镜头前说：“看我厉害不？啊，看我厉害不？好，谢谢大家，谢谢你们。”周奇墨老师，谢谢。您提到了一些以前的那种老物件，确实以前的东西都是要拍这东西才能接着看哈。那戚薇，您有什么小时候以前的老物件吗？老物件，我不知道，我可能在场有很多宝贝都不知道这个什么东西。宝宝，这位宝宝就是不知道啊。宝宝，他只知道一个人去迪士尼，我已经麻了，现在听着。宝贝们应该也不知道，就是有一种手机，它并不是翻盖的，也不是直屏，它是这样。啊？旋盖，这个手机承担了旋转的功能，是成旋是吧？太。我挺怀念以前那种 CD 机的。哦，因为 CD 机你听歌的时候就是整张专辑那么听，哎，然后你能听到就是这个歌手或者制作人他的选曲排列的那个思路啊，然后而且关键是有好听有不好听的，在不好听的歌那个衬托下，你才能觉得有些歌好听。太对了，还有磁带，以前那个磁带就是它跟 A 面、B 面，哎，对我听磁带的时候特别有仪式感 ，A 面这么听 ，B 面时候反正这么听。磁带不翻面，您翻面就是这么爱音乐，怎么样吧？是不是？哎，以前有很多可爱的地方，现在大家喜欢的东西也会变成以前的东西，对，是不是？都有很多值得怀念的，都是很温暖的啊。好的，那么下面就要到了我们新人演员了，看看谁能让我们都笑喷了。有请到我们第一位的就是我们的刘三变。能够参与收官之战的演出是非常幸运的事情。我今天对自己的期待就是要贡献一个很不错的舞台，为自己和兄弟姐妹们争取到更高的分数。我希望跟更多的观众在线下见面。啊，加油！最后要收官了，都加油！有请到我们第一位的就是我们的刘三变。哎，大家好，刘三变。我第一期聊了很多我妈催婚的事儿，对吧？大家都听了是吧？聊了很多我妈的事儿。今天最后一期了，我想聊聊我爸。我爸跟我妈不太一样，我爸不咋唠叨我，他管我的方式比较直接，就是打我。对吧？小时候我犯错，我爸在现场，我爸会直接打我。如果我爸不在现场，我妈就会说：“等你爸回来，我让你爸打你。”所以很长一段时间，我一直以为我们家庭人员的构成是我妹妹、我妈以及我妈的打手。我爸打我妈骂我，完了他俩要说打是亲骂是爱，打是亲骂是爱，这句话太污烂了。他合理化父母打骂孩子行为，对吧？都不合理。要真的打是亲骂是爱，孩子看比谁的家长好，也不用比书包面文具零食了，都脱光了比伤势不就完了吗？哎，你看我这左一块右一块青一块红一块，这都是我爸对我的爱。我爸对我的爱360度无死角，我昨天我胳膊都脱臼了。你还说你爸爱你，你食道没有挤到伤吗？你晚上回家让你爸再爱你一回吧。现在想想，幸亏我爸在我小时候不是那么爱我。我爸在我的生活里面存在感不高，如果他存在感太高的话，我现在可能就不存在了。我们总说父爱无声，父爱无，我们太爱一厢情愿的歌颂父爱了，什么都没做还父爱无声。小时候写作文还有个经典桥段，父亲教我们骑自行车，手在后面扶着，扶着扶着手就松开了，有的时候还是下坡。我们总说父亲要锻炼我们勇敢，要锻炼我们，我觉得这里面肯定有那么几个父亲就是故意的。他想打孩子，但是觉得直接上手打不好，跟那些粗鲁父亲一样，想要营造一个好父亲形象怎么办？就伙同自行车一起转。回家一摸电视机热的，走儿子，学自行车去。考试没及格，走儿子，学自行车去。偷家里钱被发现了，走儿子，学摩托车去。
这些年呢，我们爷俩为了避免尴尬情况产生，也就尽量避免单独相处。但他有一天一反常态，主动约我。那天一大早喊我起来给他做早饭，折腾1个多小时，给他做完早饭，吃完他要去医院体检，开了1个多小时到医院，医生说吃完早饭不能体检。完了又在医院附近找个地方吃午饭，坐下来我刚想吃一口，他看到旁边的姑娘在喝奶茶，他也想喝，我就去给他买，完买回来直摇头说儿子少冰3分糖加芋圆绝子。我说你这些玩意儿都什么乱七八糟，你都听谁说？他说刚才那个集美跟我说的。下午他跟朋友打麻将，让我坐在旁边，赢钱他自己装起来，输钱让我给。赢钱他装起来，输钱我给。那场麻将的结局非常神奇，4个人打麻将，最后4个人赢钱。散牌算完账，几个人都傻了，说都没输吗？那钱呢？到底谁输了呢？你还谁？看牌的输了呗。付费观看了。还有个叔叔注意到了，小柳待一句话很无聊吧？我说不无聊，参与感很强。我比你们都紧张。晚上我爸约了朋友喝酒，把他送到饭店，我就先回家了。大概晚上11点了，我有点困了，他打电话去接他。我说爸，你要不自己回来呗？他说行吧，行吧。老张是儿子接的，老李也是儿子接的，我自己打车吧，我比较独立。我说爸，你干啥？你赌什么气？60多岁赌这气干啥？我就接你们就完。开车到饭店门口，又等了半个多小时，他才摇摇晃晃从里面走出来，一看就是喝多了。回到家，他又说胃不舒服，想吃面条，我给他下了一碗挂面，他吃了一口，他说不筋道，要吃手擀面。我真的崩溃了，你想想一天的经历，我想到一天，我就问他，爸，你到底想要干啥呀？啊，你折腾我整整一天，你到底有什么目的？他仿佛在等我问这个问题，瞬间就清醒了，坐起来就回答我一句话，就一句话深深的震撼了我。他说，经过这一天下来，你有没有觉得有一个儿子挺好的？我从来没想到会活成别人催婚的帮凶。我配合他演了一整天。我妈呀，那些催婚的招太低级了。我妈只会打直球。我妈之前在我相亲这个事情上做过一个突破。我妈给我介绍过一个离异带孩子的。有一天我上班，我妈给我发了一个小男孩照片，4、5岁小男孩照片。朋友们很难想象我相亲看的是小男孩的照片。他还问我好看，我也不知道怎么回答，我就如实说，我说还挺好看的，谁家的呀？他说你要努力的话，以后就是咱家的。我也不知道我妈做多大的心理建设，但我觉得她同意我娶一个离异带孩子，难度应该挺大的。我觉得这个难度啊，甚至大过她同意我爸娶一个离异带孩子。不是，当然我对离婚没有任何成见，这个年代离婚很正常是吧？离婚没有任何成见。我跟那姑娘我们接触了一段时间，跟他娘俩在一起待久了，走出去也像一家3口一样。就总有那种，你们发现吗？一家3口出去，总有那种好事的人挑事，问孩子你到底更喜欢爸爸还更喜欢妈妈，对吧？挑事儿。而且现在哈，家长对孩子投入都很大，很多家长在问题上其实是有点在意的，有那种吃醋较劲的心理，希望孩子能够更喜欢自己，对吧？但那天当我听到有人问孩子这个问题，我毫不在意。问问题都傻了，从来没见过这么洒脱的爸爸，好像这个问题跟他没关系一样。那可不跟我没关系呢，对吧？跟我有啥关系，对吧？但没想到最后真的跟我有关系，因为小朋友看了看我，看了他妈，想了想，他说我最喜欢叔叔。当时场面特别尴尬，问问题人很显然慌了。他是想挑事，没想到挑出这么大事儿啊！他以为什么家庭丑闻就这么曝光，但我自己知道实际情况，我还挺骄傲的。小朋友他妈妈也很欣慰，小朋友自己也很开心，我们3个人在一旁其乐融融。那个小朋友喜欢我是比较容易理解的，因为我是叔叔，叔叔跟爸爸管孩子是不一样的，叔叔是不能打孩子的，对吧？叔叔打孩子搞不好就刑事案件了，对吧？叔叔不能打。但在相处的过程中，我真的那孩子太淘气了，无数次想动手，我很多次想做，太淘气了。最气人的是，他还会骑自行车的。气死我了啊！当然，我最后还跟姑娘分开了啊。这次分手比以往每一次分手都更痛苦，因为以往的每一次分手，
我都是失去一个人。分手之后很长一段时间不敢回家，因为爸妈他们见到我是不会问我工作情况的，你知道吗？他们只问我有没有谈恋爱，那种感觉怎么说呢？就是别人在意我飞得高不高，他俩只关心我是不是比翼双飞。我甚至有一年过年我都没回家，给我爸打电话说爸我不回去了，听得出爸有点失望，我赶紧转换话题，我说爸还有个事，你给我转2000块钱，我这边过年我得置办你点，我特别生气，他说你是不是疯了呀？啊，你是不是疯？我问问你，你是不是疯了？人家过年都回来带钱带年货带老婆还。你不来算你还问我要钱，你是不要脸了吗？你是不要脸了。我说爸，现在有没有觉得有一个儿子还不如没有呢？当然了，我不能让老爷子伤心嘛，对吧？我最后还解释了一下，我说爸，那个其实有孩子还挺好的，有孩子挺好的，没有孩子你怎么知道什么叫虎父无犬子？好，谢谢大家。刘三变，棒棒的 ，yes。哎，三变，咱们这是第几次在这个舞台上演了？第5次。第5次了，哇！刘三变这回来着了。这戚薇在 fashion 界是非常著名的，因为刘三变之前有一点点那个什么打扮上焦虑啊，容貌上的。想变得 fashion。很可爱，你这样很可爱啊！可爱这个词儿伤人了，是不是？说不出帅不帅。但是如果我说很帅，我确实啊，行了。姐确实吃过好的。对。哎，如果给他一个建议，怎么能让他更加的能帅气一点？平时就发型。今天这发型还不行是吗？可以，他这个直发很成功了，以前是个秃子啊。头套一薅就下来。您觉得应该怎么样的？因为我很喜欢那种胖胖圆圆，还是小汤圆那种感觉。越问缺点越多，你再往下看看，腿还短呢。我觉得真的，如果你烫卷呢？这已经烫过的啊？不是，我是说看得出来那种方便面卷，变成一个稍微爆炸一点，更可爱。哦。但是我说实话，我想走帅的路线。那这条路已经封死了呀。因为刚刚三面讲到他爸他妈都催过他结婚什么的，你觉得如果将来你小孩长大了，你会做那种催婚的父母吗？我绝对不催，一定要让他看清楚婚姻这件事的目的是什么。哎，如果当你找到这个人，你们不会让你觉得婚姻比恋爱更好的话，我觉得不一定非要走进婚姻，那只是一个形式感的东西。是。所以我是觉得，如果说你们考虑清楚，这个人真的是你很爱的人，那你去跟他奔赴一场婚姻，我觉得是一个很酷的事情。是的。就因为我跟炫哥结婚的时候，我们就在说，就如果婚姻是爱情的坟墓，我们一起，你有没有赴死的决心？但是如果你想要依靠婚姻本身给你搭建起来任何堡垒或之类的，我认为靠你自己更靠谱，在任何一个阶段。对，有道理。这个话太对了，真正的那个堡垒就是自己。对，自个儿坚强就是那座墙，就是了不起啊。也想问问坚强的堡垒宅子，哎，你父母会给你这种婚恋的压力吗？他们催就是硬拐到那儿。硬拐着。就比如说前几天我给我爸那个发微信，我说爸，你把你电话号码给我，完了给你绑一个套餐，咱们俩共享199G 流量。他说好的儿子，然后就给我把电话号码发过来之后，但是儿子30多了也要找个对象了，完全不挨着，就硬催。安排过相亲吗？安排过，我欣然去啊！我跟人女生辩论了3个多小时啊。辩论什么呀？比如说，就是我跟他第一次见面，哎，然后我说我是脱口秀演员，哎，然后他也看脱口秀，他就说那个我认为文本重要，我说我认为呈现重要，我就好好跟他掰着。你跟鸟约会？就大概就这意思。那行，祝福您永远快乐，谢谢。最后了吧，给自己打9分吧，另外的1分，下一季我再来补。我算遍这些回的演出
都让我觉得坚持很值得啊，因为他就是喜欢这个，从微博上去写笑话开始，然后到现在能做这些脱口秀的整场演出，肯定是能越来越棒。希望以后能独挑一片天地。下面这一位呢，又是一位父亲，他是2个孩子的爸爸，他叫做楚哥来啦。你这次录制的状态还蛮不错的，特别好啊，对啊，很棒啊，每一次都很好。接不住。上一次表演确实有一些遗憾在，因为鲍勃在前面太炸了，搞得我心理压力很大，然后导致讲的时候有一点点失节奏了。今天最后一期了，这一场段子我是很喜欢的一套段子，足够好笑，所以上台之前也是最自信的、最松弛的一场。这一次我会火力全开，不给自己留遗憾。他是2个孩子的爸爸，他叫做楚哥来啦。好，楚哥。对，我今年35了啊，有2个孩子，我有2个闺女啊，羡慕吧？我真的特别喜欢闺女，然后我大闺女出生的时候，我就特别希望是个闺女，果然是闺女，喜极而泣。我妈看我哭，她也哭，没事儿，可以下一个生男孩。其实我们以前没想过生2胎，后来我媳妇儿担心我大闺女长大以后会孤单嘛，所以就想再生一个，以后可以互相作伴。但我2闺女出生以后，我们全家人都围着老2转，我大闺女特别孤单，她自己可能也疑惑，这是怕我以后孤单，让我提前适应一下嘛。所以现在我会特别照顾我大闺女的情绪，然后会比较偏袒她，然后我媳妇儿呢又嫌弃我怠慢我2闺女。晚上下班回家之后还阴阳我，2闺女，看谁回来了，叫表爸。不过说实话，其实我陪孩子挺多的，我只要没有事儿的时候，我都会陪孩子在小区里玩。但小区里确实有很多让我很头疼的东西，小区里有很多的蚊子、小虫子，还有小男孩。这有些小男孩真的太皮了，你知道吗？无缘无故抢我闺女的玩具。把我闺女都惹哭了，我说她一句，他妈还不高兴了。小孩子之间的事儿，你一个大人瞎掺和啥？那我也不能让我闺女受委屈啊。我说这是小孩子之间的事儿吗？这是我们男人之间的事儿。然后她就把老公叫来了，手臂上纹了条蛇。然后我就把我爷爷叫来了，97了。我一个山东大老爷们儿，我肯定不怕他，我只是从小就怕蛇。虽然我喜欢陪孩子玩，但我不会照顾孩子，尤其我2闺女只有2岁嘛，然后平常都是我爸妈帮我看孩子。但前段时间我爸妈有事回老家了嘛，我在家全职照顾我家2闺女，照顾了1个周，我啥也不会，我只能从网上搜，怎么给孩子做饭，怎么给孩子擦屁股，喂孩子吃了辣椒怎么办？小孩子能喝啤酒解辣吗？孩子都睡3个小时了，是喝多了吗？被老婆打到什么程度算家暴啊？只有我媳妇儿对我各种不放心，一天10几个电话。我给我闺女下了面条嘛，一直问我吃了多少呀，吃了多少呀？我说吃了1升。她说吃进去多少？那我哪知道呀？我只能把她身上的面条全都扒拉到碗里。你们可能想不到，比1碗多。面条发了。这她一直问我拉了多少，拉了多少。我说拉了我1升。他说拉的量有多少？我说这我就不能扒拉了。小魔仙。其实说实话，我挺关心孩子的。像比如说前段时间我大闺女不小心那个脚踝摔骨折的嘛，我就很担心，因为是我给她摔骨折的。什么？那我可以解释，我大闺女7岁，2闺女2岁，然后我周天不在家没事干嘛，无聊嘛，我就在家扔我2闺女玩。
是他要玩啊。其实本来玩得很好，因为他很小嘛，只有2岁，他扔上去很好接嘛。但我大闺女看到了说真刺激，我也要玩。我媳妇在旁边说这有什么刺激的？扔上去不接更刺激。我以为这是个建议。我是在卧室扔的，我把它扔上去，自由落体，下来就说脚踝疼。我说没事儿，爸爸给你活动活动。一活动就哭了。只有我媳妇在那客厅听到了，问怎么回事。我当时脑子都不知道在想啥，我看一下表，下午1点，我说可能是困了吧，该午睡了。结果闺女哭着被我哄睡着了，醒了之后脚就肿了，当时给我吓坏了，我媳妇知道得杀了我。结果我在那努力想理由呢，我闺女问我，爸爸，你不带我去医院吗？所以我才想起来，赶紧叫我媳妇带我闺女去医院。不过我媳妇也很好嘛，她没有杀我嘛。但说实话，我挺心虚的，你知道吗？因为我特别怕别人知道是我摔倒我闺女。去之前我还小声给我闺女嘀咕，我说闺女，如果有人问你是怎么摔的，你就说是自己跳太高摔的哈。到了之后，大夫第一个问题就是怎么摔的呀？我闺女还没说话呢，我媳妇说她爸扔起来摔的。所以我当时感觉无地自容，你知道吗？我一想这个问题赶紧划过去，但这个时候我闺女帮我说话了，是我自己跳太高摔的。大夫也很配合，多高呀？比我爸爸高。不能大夫简单检查了一下嘛，说应该没什么问题，应该就是扭着了，不要活动就行。我问他，我说如果已经活动完了呢？他说那就拍个片吧，顺便做一个 DNA。拍完片之后确认是骨折，我们大夫也说嘛，说没什么大事儿，可以打石膏，也可以做支架，你们自己选。我问他，我说分别多少钱？我媳妇一下就发火了，这个时候你在乎钱？大夫说石膏300，支架700，我媳妇说打石膏。但这个事儿却让我挺担心的，你知道吗？因为我大闺女已经7岁了，你知道吗？她有记忆了。我现在特别担心自己的晚年。我大闺女用轮椅推着我下坡，跟她妈说真好玩。我媳妇说这有什么好玩的？松手才好玩。我晕倒在坡的下面，路人问这老头怎么了呀？我闺女说可能是困了吧，该午睡了。谢谢大家，我楚哥。楚哥棒棒哒！谢谢。我们齐薇第一回看，觉得楚哥是不是爆笑？很好，但是呢，你的婚姻还好吗？很好，就是我媳妇儿对我的压制很顽强的压制住。你媳妇儿绝对是很好的人，一定要珍惜她。换我，你早就把我杀了是吧？哇塞，你们家真的很幸运啊！就是对，我媳妇儿特别好，特别好。其实刚才楚哥在说他整个一段的时候，我是非常有同感的，有共鸣。对，就是他比如说举孩子或之类的，炫哥很简单，他就是一个居家的游乐场，他不是只有像楚哥说这样丢，他每次丢我都害怕，要想去接，但他很夸张，他可以借助我们家所有的东西玩他的娱乐项目，就比如说我们家有那个懒人沙发，懒人沙发啊，大大的那种。7也是做进去，那个 Lucky 小时候也是往那里头做，就是把它塞在那个里头，然后他拿起来这样甩，然后还有呢，就是小男孩嘛，很喜欢变形金刚之类的，他就会跪在那边，然后让他在肩膀上面，他就哇棒棒冰。我在他边上看着他的时候，我就说抓紧，你这个抓紧。我永远在边上都是这样子，所以我超紧张，我很害怕发生跟楚哥一样的事。我已经幻想过无数次，如果哪天他失手了，你会怎么样？你们就会在网络上
看到热搜。别，都没那一天，你就给他 ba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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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可以了，好不好？哎，这个就可以了，就给他 ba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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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可以了，够了啊！我贴了一身冷汗。好了，今天非常感谢您的分享，谢谢这一季带来的所有脱口秀，谢谢。楚哥的表演啊，其实他这个题材是有点冒险的，但是呢，他把这个题材处理得很好，整个人表达出来的都是对于女儿的满满的爱。我作为一个其实不是太称职的爸爸，会有一些不靠谱的表现，但我觉得我两个闺女确实是给我的人生带来了极大的改变。有两个闺女，我觉得极其的完美。整体我觉得这篇稿子讲的没有遗憾吧。每到深夜，我就会想起曾经脱口秀的黄金年代。那时候的喜剧没有套路，无比的纯，但现在再也找不到100%纯粹的东西。面呐，你把这当开放麦了，我都饿得快晕了。而且谁说没有100%纯粹的东西啊？做面跟脱口秀一样，得敢把好东西拿出来。哎，识货，段子可以垮，但油必须纯。啊，好香啊！长康100%纯芝麻油，坚持纯物理压榨，纯好味道。咸鱼便宜，咸鱼集市更便宜。本节目由咸鱼独家冠名播出，自适应喜临门呼呼任性睡。本节目由喜临门呼呼联合赞助播出。本节目由长康100%纯粹、长康100%对味的长康纯芝麻油赞助播出。本节目由喜之郎果冻多点关心多点爱指定产品赞助播出。下面要上场的这位新人演员，他是我们小鹿的老乡，是不是？哎，来自咱们美丽的云南，有请小夏。大家好，我是来自云南的小象，大象的象。大家可以先猜一下我的年龄啊。15，不要再往下猜了好吗？我自己说一下，我今年34岁啊。大家不用惊讶，你们应该机会活到这个年纪的。不说的话，应该能看出来是个女生吧？确实是个女生啊。从小到大，我喜欢留短发。前段时间我去剪头发的时候，我就看到价目表上它写着男士洗剪吹36，女士洗剪吹46。我就去问老板，我说老板，我多少钱？老板看了我一眼，儿童26。我是出生在云南的一个边境的小县城，县城很小，发展比较缓慢。这么说吧，在我家那里啊 ，CBD 是一家砂锅米线店。县城很小，它属于一个熟人社会。有一年我回到县城，我去法院旁听了一场法庭审理。我走进去法庭，我就发现啊，这个法官是我同学，这个检察官也是我同学，就连这个被告人，说实话确实也认识。我坐在台下恍惚间，我就觉得我们不会是在玩剧本杀吧？县城很小，以前呢教育资源不是特别好。我记得很清楚啊，高3的时候，在一节历史课上，有同学提问说，赤壁之战为什么影响深远？我的历史老师不慌不忙，因为赤壁之战有着深远的影响。谜底就在谜面上啊。后来呢，参加高考，高考的时候我考了我们县的应届文科状元。你们不是吗？虽然说是状元啊，但其实县城本来也没有多少考生。分数出来以后，我立马就在街上遇到了文科榜眼和文科探花。我们互相道别之后，5分钟又在 CBD 见面了。大家都知道啊，状元、榜眼和探花合称为1甲。
但是我们3个人到现在普通话都还没过2甲。不知道大家选专业的时候是怎么选的？我选专业的时候，家人给不出什么特别好的建议，就让我自己选。我就去书店翻书查，还真让我找到一本非常权威的书《12星座大全》。我就看我的星座对应的职业，天秤座律师，我觉得这个职业不错，我就这样选了法学专业。找不到工作的。读书的时候呢，有同学就来问我，他说：“哎，你为什么选法学专业啊？”我总不能跟他说我信星座吧？我就说：“哦，家里有点这方面的关系。”其实法学呢是一个非常卷也不太好找工作的一个专业。我有同学意识到这个问题啊，大一结束他就选择从法学转到了考古学，这都不是从一个坑跳到另一个坑啊，这从坑里直接跳到坟里去了。但是呢，双重的专业背景也给他的就业提供了双重的保障。学考古和学法能够做什么呢？他现在在朋友圈卖古法红糖。自从学了法律啊，亲戚朋友喜欢来问我法律问题。之前有个亲戚来找我，他说：“小象啊，我要跟我老婆离婚，我要把她告上法庭，我自己写了一份离婚起诉状，你帮我看一下。”我接过来看，第一句就让我眼前一黑：“尊敬的最高人民法院。”我说：“你这不是告到法庭啊，你好像告到天庭去了。”他问我什么意思，我就给他解释。我说：“你这个事情啊，最高人民法院肯定是管不着的。”听到这里他就急了，他法院敢不管？我先把法院告到法院。我说：“那你还告你老婆吗？”他说：“儿女私情先放一边。”我是在东北读的书，其实在外地读书啊，多少就会觉得外地人对云南人会有一些刻板印象。当时去读书的时候，我同学直接问我：“他说小象啊，你们那儿通路了吗？”我说：“通了，通了，不通路，骑大象也不太方便的呀。”云南人呢喜欢吃一些奇怪的东西，比如说虫子。有一次我妈妈给我邮寄了一袋竹虫，长在竹子里可以食用的。当时我没在学校，我东北室友给我收差快递。过了一会儿，他给我打电话：“小象，你妈妈给你邮寄了一袋油炸的蛆。”真的，他被吓死的很好了。有同学知道我是云南人之后呢，还拜托我去产地给他带正宗的普洱茶。我是这么回答他的：我说我从家里到东北大概花7个小时，但是我从家里到普洱茶产地要花10个小时，你忍心吗？有同学说：“你们那儿果然没有通路啊。”在东北生活的时候，我经常很容易被认出来是一个南方人，倒也不是因为我长得矮小，毕竟东北还是有小孩子的。有一次去坐车啊，一上车司机就问：“是大学生吗？”我说：“嗯。”“南方哪里的呀？”我觉得很神奇啊，问他怎么知道。司机特别傲娇：“在我们这嘎呀，不说嗯，只说嗯呐。”这个傲娇的司机呢，特别喜欢聊天，一直想拉着我说话。但当时呢，我不想说话，所以呢，趁他不注意，我就赶紧把我的耳机掏出来戴上。我猜他知道我的意思了，但毫不受影响，继续跟我说。实在没办法，我就指了一下耳机。这一下他终于明白了，然后用了比之前大1倍的声音跟我说话。他不会觉得刚才我是带了一个助听器吧？这个傲娇的司机啊，在车上放的歌也特别有内涵。他先后放了《男人不容易》《男儿当自强》《男人哭吧哭吧不是罪》《下辈子不做男人》。男人系列，男人歌单。
我就感觉他就载我一程，我直接听完他的一生。他放歌也就算了，他自己还要跟着唱，他唱到动情的地方，他还哽咽了。我坐在旁边，我总感觉我就像是那个辜负了他的女人生的那个小孩。讲了这么多家乡，其实也希望大家去到我的家乡玩。我的家乡是文山、壮族、苗族自治州麻栗坡县。虽然地方比较偏远，但是好吃的非常多。大家呢都去吃 CBD， 帮助我们提升 GDP。谢谢大家，我是小象。厉害厉害，非常的棒。小象，你是第一次来那个录节目，对不对？对，第一次。你说起来这脱口秀这感觉，你们那边就跟那个动画片一样，特别童话。说小鹿啊去看了小象讲脱口秀，小象有同事很喜欢小鹿这个前辈，对不对？真的很喜欢小鹿。哎，来，哎，介绍一下你们这个。小象就是云南老乡，然后呢是一个法学的博士。正规学历。对。他还兼职好几份工作，大学老师、法律兼职律师、兼职脱口秀。哎呦喂！所以小象是为什么会来说脱口秀呢？老师和律师的话其实比较严肃，但是我最喜欢的还是脱口秀的一个反应。我明白。所以你上课的时候不会找梗，是不是？上课的时候也会讲一些冷笑话。啊，那律师呢也不会，只会找证据，不会找梗，是吧？律师的话最好还是不要讲冷笑话了，没有人会笑。对，太有意思了，有点遗憾，啊！最后一集了才看见您这么精彩演出。咱们节目必须有第2季，为了你。对，多展示2段，好不好？好，加入第2季。这么有能力，帮我们招商下一季，好不好？对。小象，谢谢您，来吧，可以休息一下啦。哎，麦，把麦带回家乡了。哎呦，小象一上来就大放光彩，他的逻辑非常清晰，而且文本异常的简练，所以我真的希望小象第2季也能来上更多的舞台，然后去表演自己的这个单口。从他来的时候，我就很期待他表演，果然他一上台你就觉得哇，每一句都讲得很准，而且总有你意想不到的点。小象，前途无量。